9点37分的时候录制了一个梦。刚才我听一个视频了，听到现在就睡着了，就听到自己打呼噜声音了，然后又醒了。这个时候，我看到那个山阿特斯在静静的在往前飞在往前飞不受别人的影响，他自己在往前飞不受别人的影响就像一个人睡着了都打呼噜似的就是不受别人的影响再往前推进了再往前推进了不会因为人家观察不到或者找不到了，以为是出什么事情了，没有，什么都没有只是别人没观察到，当然实在的还在继续往前飞行，是这么一个状况，好再见，